你敢相信吗？世界上竟然还有比狮子咬合力更高的狗？你认为世界上哪种狗的咬合力是最强的？据统计，目前世界上总共有1400多种不同种类的狗，它们分布在世界各地，扮演着不同的角色。在众多的犬类品种中，有一部分犬的战斗力是相当恐怖的，尤其是强大的咬合力简直高到令人发指。通常情况下，对于猛犬的定义，人们重点关注的是体型和凶猛程度。事实上，咬合力也是不容忽视的一个重要条件。今天小牛就找出了地表咬合力最强的10种猛犬，带大家一起感受下什么叫野兽般的撕咬。创作不易，请帮忙长按点赞2秒，送出个超级赞鼓励一下，谢谢。好的，排在第10位的是圣伯纳犬。圣伯纳犬是原产于瑞士的护卫犬，也是瑞士的国宝，它是最具代表性的大型犬类之一。圣伯纳犬的肩高最高可达71厘米，体重最重可达90公斤。他们是罗马军团第一次到达瑞士时带去的。凭借其出色的身体素质和高达450磅的咬合力，圣伯纳犬在相当长的一段时期内被看作是短毛犬中最具攻击力的犬种。虽然圣伯纳犬拥有强悍的战斗力，但是它的性情却是比较温顺的，尤其是具有高超的雪山营救技能，这种技能就像与生俱来的一样。在阿尔卑斯地区，被圣伯纳犬从雪山上救援下来的人多达上千人。不管是暴风雪还是大雪崩，只要有事故发生，都有圣伯纳犬的救援身影。有一条叫做巴里的圣伯纳犬，更是凭一己之力救下了40个遇险的人。他死后，人们还专门为他建立了一个纪念馆，以纪念他的丰功伟绩。好的，排在第9位的是阿根廷杜高。阿根廷杜高的凶猛可谓是刻在基因里的。它是阿根廷人用西班牙斗犬、西班牙獒、大丹犬、牛头犬、波因达和全狮犬进行了杂交，然后再经过一系列的严格挑选培育出来的一种猎犬。最初培养它的目的就是为了对抗美洲狮和野猪。它的肩高可达68厘米，体重可达36公斤，浑身长满了腱子肉，在狩猎时一口咬下去能够咬出500磅的力。这种咬合力咬在一些小型动物身上，那必然是致命的。就算是野猪这种战斗力极强的猎物，被杜高咬上一口也是非常严重的。正是由于阿根廷杜高这种强悍的攻击力，在世界各地都被列为禁养犬种。好的，排在第8位的是加纳利犬。加纳利犬是一种由斗犬发展而来的犬种，它的体型不算特别大，不过跟普通犬类比起来也算是相当魁梧了。它的肩高可达65厘米，体重高达65公斤，不光健硕，关键还长了一张人见人怕的脸，光从外面就能感受出它让人窒息的压迫感。凶猛程度可见一斑，加纳利犬的咬合力高达540磅。由于其性格暴躁，而且对人类极不友好，尤其是人类幼崽，一旦被加纳利犬咬到，后果将是毁灭性的，所以它也被很多国家列为禁养犬类。现在基本上是被用作斗犬，活跃在各种舞台上。如果有幸在路上遇见它，不要说话，赶紧跑。好的，排在第7位的是高加索犬。高加索牧羊犬是现存体型最大的犬种，被人们称为犬中之王。它的肩高可达86厘米，体重最重可达81公斤，是名副其实的大型犬。据说它的祖先是藏獒，不过并没有足够的证据能够证明这一说法。当年高加索牧羊犬曾是柏林墙的忠实守护者，一副生人勿近的长相，搭配上550磅的咬合力，简直就是偷渡者们的梦魇。不过高加索犬虽然凶猛无比，但它却是非常忠诚的犬类，它对主人的服从性相当强，对于主人的指令更是会不打折扣的完成，这一点比有些人类还要强。所以高加索犬也是世界上最受人们欢迎的犬种之一。好的，排在第6位的是英国獒犬。英国獒犬最早是被罗马军队放在战场上进行战斗的，它出色的战斗力促使罗马军队所向披靡。英国獒犬的肩高超过76厘米，体重则一直保持着155公斤的世界纪录。除了在战场效力以外，英国獒犬还被用来跟狼和狗熊进行搏斗。这家伙高达552磅的咬合力，一口咬在狼的脖子上，可以将其瞬间带走。它还具有十足的忍耐力，性格中也有很多倔强的成分，一般不会屈服，即便面对比自己强大数倍的对手，它也会英勇作战，毫不退缩。不过英国獒犬虽然也长了一副人见人怕的面孔，但它的本性却是温柔善良的，它对人类非常友好，对主人是绝对的忠诚，可以说是忠心护主。如果感觉有人对它的主人造成威胁，它会毫不犹豫地冲出去进行搏斗。
所以千万记得不要去招惹一个牵着英国獒犬逛街的人。好的，排在第5位的是波尔多犬。波尔多犬是原产于法国的一种大型猛犬，它的肩高超过69厘米，体重最重可达130斤，是由法国波尔多地区的一种大型狩猎犬与英国獒犬还有西班牙同类犬共同结合培育出的一种相当凶悍的犬种。波尔多犬的咬合力高达554磅，这家伙最初主要是用来狩猎熊和野猪的，后来狩猎活动被禁止以后，它又被用来当作斗犬，在斗兽场跟愤怒的公牛和凶狠的狗熊同场竞技。波尔多犬最大的一个特征就是脑袋非常大，可能是世界上脑袋最大的一种犬，也正是满脸的褶子和巨大的脑袋，给人一种非常好斗的印象。作为一种拥有凶猛基因的犬类，波尔多犬是需要从小进行严格训练的，要不然长大后会变成一条不受束缚、攻击性极强的恶犬。好的，排在第4位的是日本土佐犬。土佐犬被认为是日本最神秘的竞技犬，甚至有人认为它可以力压藏獒，成为东方犬王，因为它具有日本武士道顽强的精神。日本土佐犬的体型差异较大，日本本土的土佐犬体型并不是很大，相反，在别的国家饲养的土佐犬体型则非常大，最高肩高超过80厘米，体重超过130斤。土佐犬还被看作是相扑选手，因为它的打斗方式类似于相扑摔跤，在比赛过程中人们更注重它的战斗精神，如果在比赛中出现发出哀嚎或者有逃跑的行为，会被判定输掉比赛。土佐犬的肌肉非常发达，尤其是咬肌，一口下去能咬出高达556磅的力气。关键它还是一种不喜欢乱叫的狗，在它发动攻击之前不会发出任何信号，相当恐怖。在日本养这种犬的基本都是帮派成员或者商业大亨，一般人是不敢养的。而且一条优秀的土佐犬也不是只有钱就可以拥有的。好的，排在第3位的是意大利卡斯罗犬。卡斯罗犬的咬合力高达惊人的700磅。要知道，作为草原之王的狮子咬合力也才只有650磅，所以卡斯罗犬的凶猛程度堪比猛兽。这家伙体型庞大，肩高最高可达70厘米，体重超过100斤。最主要的是，卡斯罗犬性情异常凶猛，而且具有超强的战斗意志和不屈的战斗精神。一旦进入战斗状态，就必须分出个胜负，必须要有一方彻底倒下才会结束。虽然它性格凶猛，但也不是没有脑子的。它对自己的主人还是非常忠诚的，对家里的儿童容忍性也比较好，会和孩子们一起玩耍。它的智商很高，也很容易驯服。但是有一点一定要注意，卡斯罗犬的脾气非常倔强，而且雄性卡斯罗犬还具有强烈的支配欲，所以要从小就训练好它的服从性。这种服从性还要不断的深化，甚至要贯穿它的一生，否则很可能出现严重的后果。卡斯罗犬对陌生人是非常不友好的，所以千万不要尝试接近它，一旦被卡斯罗犬攻击，很可能给我们带来致命性后果。好的，排在第2位的是美国班道哥犬。班道哥是1960年在美国培育出来的一种大型猛犬。班道哥这个词在萨克逊方言中的意思是用链条拴住，光从名字就可以看出人们对这种犬的畏惧之情。它具有一半的比特犬血统，还有一半的纽波利顿犬血统。这2种犬我就不用多做解释了，喜欢狗的朋友肯定听过犬界战神比特犬的英勇事迹。班道哥犬的肩高可达73厘米，体重可达100斤，浑身的腱子肉让不少健美教练都自愧不如，咬合力更是达到惊人的730磅，一旦被它咬到，很可能直接骨折。班道哥是一种不喜欢嚷嚷的狗，它在发动进攻前通常会悄无声息，是正宗的狗，狠话不多。它对主人是绝对的忠诚，不过这种忠诚是建立在主人能够压制它的条件下，也就是说，你必须是一个5大3粗、满脸横肉，让它看见就害怕的主。如果你是一个弱不禁风、身材瘦小的人，劝你千万不要玩这种狗，否则一旦它发起疯来，很有可能控制不住，从而酿成苦果。好的，最后出场的就是我们咬合力最强的坎高。坎高是原产于土耳其的一种超大型猛犬。纯种的坎高体型庞大，性格异常凶猛，号称有不战而退敌之功，相当厉害。如果工地上养一条坎高的话，保证没有人敢去工地偷废铁，所以坎高也是很多包工头的最爱。坎高体型就像一头小牛一样，肩高可达100厘米，体重最重可达160斤。它同时具有所有犬类中最高的咬合力，一口下去能够咬出743磅的力气。除了本身战斗力超高以外，
坎高还是土耳其的国宝，这种地位就像大熊猫在中国的地位是一样的。它还被认定为土耳其的国犬，经常被借给友好国家进行展览，增进两国之间的关系，可谓是风头无两。坎高犬还是保护牲畜的一把好手，千万注意不要把它跟普通的牧羊犬混为一谈，因为普通的牧羊犬只是看着牲畜不让它们乱跑，而坎高的作用则是保护牲畜的安全，也就是直接跟狼和熊这种入侵者进行搏斗的。可以说坎高就是牲畜们的守护神。虽然它的攻击力非常强悍，但是它对人是非常友好的，除非主人发出攻击的指令，否则它不会主动对人发起进攻。好的，今天的内容就到此结束了，喜欢的话别忘了点赞、关注、评论、转发，我们下期内容见。